青山沟兄弟们啊，又种一尾草鱼啊，亮亮堂堂的小草鱼啊，纯野生啊。老铁们啊，青山沟第六天种获小鲤鱼一尾啊，就是颜色真鲜艳，真漂亮啊。青山沟今天给力啊，这是第四尾啊。带小点的五六尾了，又上了一条鲤鱼啊，两杆的。青山沟啊，又上草鱼一尾。大家看看这条草鱼漂亮不漂亮？美丽不？干净。